圣经说神就是光，在他里面毫无黑暗。但是为何许多信徒虽然去了教会，听了神的话，却还活在黑暗的光景里呢？比如常常在埋怨、贪心、比较、憎恨里等等，或者一直行在很深的罪里，因感到羞耻而隐藏自己起来，这些都是被黑暗捆绑，所以没有办法得着光所带来的自由。唯有神的光进来洗净我们的时候，才能得自由，才能得释放的，使我们能走出黑暗，行走在光明中。那我们如何行走在光明中呢？首先让我们来看在约翰一书一章五节说，神就是光，在他毫无黑暗。这是我们从主所听见又报给你们的信息。各位，光指的就是神的真理，神的真理有完备的自由、喜乐和盼望。当我们越亲近神的光，越是行走在光明中的。可是当我们走在黑暗里，就好像被一个木头绊倒，或者被一个很低的挂客打到，又或者好像跌落悬崖。所以黑暗是充满着许多的威胁陷阱的，就是撒旦的试探和罪的威胁，使我们不能得着光所带来的自由、喜乐和盼望。但只有光才能改变这一切，因为光是显露一切的黑暗、一切的危险、一切我们的虚假和不幸的地方。为了要释放我们并开一条道路，使我们能行在光明中的，这道路就是实现主为我们所预备的应许和永恒的基业。因为有光的时候，就算前面的道路有再多的威胁，光会指引我们行走在他的旨意里。所以光就是带来应许的盼望和喜乐，而黑暗就是将我们进到绝望和痛苦的威胁里。唯有耶稣基督的十字架显明他就是光，在他里面的毫无黑暗了。所以各位，我们若是属上帝的儿女，这光已经住在我们里面了。让我们继续认出神就是光，而需要亲近这光，我们才能认出一切黑暗里的威胁。那当我们心灵得着这光，神要我们行走在光明中。我们再来看约翰一书一章六到八节，这里说，我们若说是与神相交，却仍在黑暗里行，就是说谎话，不行真理了。我们若在光明中行，如同神在光明中，就彼此相交。他儿子耶稣的血也洗净我们一切的罪。我们若说自己无罪，便是自欺，真理不在我们心里了。各位，行在黑暗里，就是被这个黑暗的欲望控制，多过渴望上帝，因此被蒙蔽，看不见光。就好像在没有光的地方，抱着一个很舒服的软毛，可是一打开灯，却是一个恐怖的怪物。人常常认为世界的成功，一些很强烈的需要是很漂亮、很舒服的，但是却是叫一个人进入更深的罪和捆绑里，因此不能享受上帝所预备的应许，而导致人际关系破裂，活在苦毒、哀恨、憎恨、没有自由的心灵了。所以一个人在黑暗里行，却说是与神相交，就是在自欺自己了。因为若是神的光继续进来人的心的时候，罪恶是更显露，而叫人愿意破碎自己在神面前，那时心才能领会破碎所带来的爱、怜悯和喜乐。所以一个人在光明中行，就是被神的光控制。如果一个人被神的光控制，他就会看见自己的身份是最尊贵、有无限的价值在里面，那么他就会被上帝的心意吸引，是超越世界所能给他的。然后不只是与神真实的相交，也是与肢体相交，一起接着神的道活在应许里，并使他远离世界的欲望。但行在光明中不是一种概念，乃是生命来的。所以我们要如何行在光明中呢？唯有借着基督耶稣的血洗净我们一切的罪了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圣经说，起初犯罪是从魔鬼来的，
所以基督的显现是为要除灭魔鬼的作为。当神的光进来我们的生命，我们已经是无罪，不再定罪了，被基督的血遮盖了。但因为我们还活在肉体，若犯罪了，心里有良心谴责。所以约翰一书一章九节说，我们若认自己的罪，神是信实的，是公义的，必要赦免我们的罪，洗净我们一切的不义。所以我们是需要认罪，叫我们的心灵恢复赦罪之恩，然后再次行走在光里，不走向黑暗的威胁里。其实我们是要一辈子洗净自己的，直到耶稣基督再来。因为我们还活在肉体，所以基督的宝血不仅是要遮盖罪恶，乃要征服罪恶；不仅是叫我们称义，乃要成圣我们；不仅是叫我们无罪，乃是叫我们心灵更新而变化。换句话说，洗净不是一次，乃是继续在征服，继续在成圣，继续叫我们变化的。这样的认罪，我们才不能继续满足于犯罪了。所以各位弟兄姐妹，让我们继续亲近神的光，而行在他光明中，使我们能享受与神相交和经历基督宝血的洗净。但是我们也不要认为自己是无罪就不认罪，乃要继续征服成圣变化，为了借着我们的生命成全主福音的上工，直到耶稣基督再来了。